啊 ，OK， 关起来，只要把这盖子合起来就关起来。好，同学，来把这个作业结束哦。来，胶杯跟板子哪里不一样？那个罐子来说。我想问那个无限繁殖跟有限繁殖到底是什么？等一下，我们先把这个问到这上面。板子跟胶杯很不一样。胶杯是不是一定要对。交配就是目的，交配的目的是要让精子跟卵子受精。交配的目的就是要让精子跟卵子结合。但是交配，刚刚陈瑞讲一个，交配也像公的母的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不对。不对是怎么样？记得有些植物它公的和公的就可以吗？不对。可以不用，它是变性。它变性，对。它变性，那你刚说什么？觉得我刚讲。不是，不用公的，不用母的，不用一公一母，那可以怎么样？一只就可以交配，一只就可以交配，没有自己交配啊？那就自己交配吧，没有自己交配，没有自己交配，交配一定是两只哈，同学，交配一定是两只，然后你要怎么说？交配是一定要一个公一个母吗？我认为是，一是哈。谢谢。地主认为是一定要一个公一个母，你们同意吗？哇！好，全班不同的意见，全班说看。我就吃一个就可以啊。一只就可以，不行吗？那人不行吧？那人不行。有些人他是同时有那个公，就是公母，有公的生殖器官，有母生殖器官。对 ，OK， 那就是没有错，那叫做雌雄同体。雌雄同体，它不需要一个公一个母，因为它没有公的母的，因为它雌雄同体。怎么样自己交配？它不是自己交配，它跟另外一只，两只交配一样是两只交配，但是异体交配啊，异体。蛮难的。一样是异体。男跟男，但是那有其中有个男生会有雌性的那个。不是，是雌雄同体。雌雄同体，它这个个体就有雌性跟雄性的。就是它有卵巢，对。这个做交换，这个做交换，那就可以了。不是斜的吗？没有，不是雌跟雄啊，雌跟雄啊。那我们不讲两雄吗？两个什么意思？两个交配都会生，一定是异体交配，交配是异体的，交配是两个。交配是两个。OK。举个例子哈，蚯蚓就是这个样子。蚯蚓就是哈，你们有空可以看蚯蚓的交配。所以交配就是雌雄同体，啊，这叫异体交配 ，OK。哦。但是交配不是生命的特征，为什么？交配不是生命的特征，知道吗？因为植物的繁殖方式不是交配吗？对，植物的繁殖不是交配，无性生殖也不是交配，对吧？无性生殖是交配吗？不是。不是啊，对，交配。不是生命的特征，我们现在讲的是生命的特征哦，对不对？什么是生命？就说你看到这东西有生命，生命应该有哪些现象？所以交配不是生命的特征，对不对？好了。然后呼吸跟社交也可以擦掉。社交不是，呼吸不是吗？不是。为什么呼吸不是？因为有些生物不会呼吸。有些生物不会呼吸，哪些生物不会呼吸？举个例，哪些生物不会呼吸？植物才不会。植物不会呼吸吗？会啊，植物会。植物它会呼吸啊。啊，不然植物怎么样产生氧气？蚯蚓有没有带细胞？蚯蚓没有眼睛。那有没有？我还有蚯蚓。不知道，这个我们在观察。来，你。蚯蚓没有呼吸啊。蚯蚓没有呼吸。哦。没有呼吸啊。有些动物。我刚听成蚯蚓没有眼睛。藻类会呼吸吗？呼吸的意思是跟空气做交换嘛？呼吸系统是。刚刚一开始有些同学说吸收氧气，呼吸就是得到氧气，错，我都错。像交换空气，交换空气，交换气体哈。哦，我想呼吸。来，你要说什么？那我先会呼吸。会呼吸啊。像你知道吗？早期啊，地球本来很早很早的，就几十亿年前的地球是没有氧气的。氧气怎么出现的呢？藻类。是出现藻类的。就藻类呢，把整个大气
慢慢的变成有氧气，所以早期是没有氧气的，啊、哦，早期是没有氧气，对对对，好、哦，好，我们除了第一个，我先讲这学期的操纵哦，第一个是生态瓶操，对不对？你看一下第二页的第五题，酵母菌的观察，观察，啊，下个礼拜要做酵母菌的观察，所以麻烦同学呢，要带什么？带一点点水果。你可以做自己的水果酵母菌试试看哈。面包有酵母菌。可以喝，可以喝。据说有人拿去喝，可以喝，看它有点像养乐多一样。可以吃你可以带水果。然后如果你要可以吃的东西，你就要准备一个干净的保特瓶。面包有酵母菌。面包的酵母菌。所以你要带水果。你要带，每个要带。你也可以带葡萄干，我倒看有人做是用葡萄干。可不可以带橘子？我也带橘子。橘子可以，好像香蕉我这样你可以试试看。容易出水可以。就可以，我们要加点水啦，来，你准备来，哇，去拿抹布在外面，这是所有的，不要去撞到我的叶角叶表机，这是所有的，你要做什么？所有水果，不管是什么水果，试试看，对对对，水果，干净的保特瓶，那个超干的都可以，什么可以可以，我会准备一些糖啊，我们还在加一点糖，因为水果它有味道，但是我们加上一些糖，所以你要干净的保特瓶。干净的保乐瓶，啊，然后用一点冷开水。保乐瓶。保乐瓶。啊，你不要保乐瓶，你要像你那干净的玻璃瓶也可以哈。玻璃瓶。OK， 然后我们再翻开学习单，我把那个这个学期我们操作的东西先讲一下好了。好，第四页。第四页这边我们要观察第四页的二三题。找两只蚯蚓。我们要养蚯蚓，所以要准备另外一个透明的玻璃瓶。好诶。啊，另外一个啊。蚯蚓有一个公子页。第四页的二三题，你说，等下他先举手的。好。蚯蚓养完以后要干什么？可以拿去钓鱼吗？当然可以。那钓什么啊？所以学期末可以把这些东西都带回来。当然了，都可以带回来。可以带吗？你的蚯蚓哦，老同学，我讲一下，蚯蚓呢，你其实我讲是虽然蚯蚓不是下礼拜，但是你随时都可以养。那我先讲，你养两只蚯蚓，然后装一些土，然后随时你有一些，比如说吃不完的，打边。所以要，我现在讲食物什么呢？食物就可以用吃剩的果皮，饭也可以啊，果皮。我不是说吃的不，我说吃的不。啊，不用分了，因为它吃雄风体啊。对，它每一次都有雌的跟雄的部分。好哦。啊，它会生吗？有可能会生啊，看你会不会养到它生啊。所以我们要观察几个重点，第一个重点，生态瓶，看谁的生态瓶撑最久。你必须放进去五个生物，你到期末还有五个生物，那是最厉害的啊。那如果能够放三年，那是最厉害；如果能够放六年，那更厉害了，好不好？看你生态瓶可以放多久。最好啦，如果你可以放一世纪，那很好。第二个是那个蚯蚓，看你有没有可以养到它繁殖。你有没有看过蚯蚓的蛋？我看过蚯蚓的蛋，软软的，小小的，白色的，很像那个小玻璃，不是玻璃珠，很像小小的那个白色珠珠一样，软的啊，珍珠比珍珠还小一点，软的，它是软的，有点软。啊，有点软。那光年软像吗？是猪，它不是猪，而且它三倍太多。比光年软大一点。啊，比光年软大一点。然后那个 ，OK， 就这样哈。好，我们先，我们再讲，还有八分钟，对，好，八分钟。那再讲第二个，讲第二个。所以第一个基本上，这些是生命的现象，同不同意？同意。同意啊。呼吸不同意。呼吸不同，那你说看，所以你觉得有些生物是不用呼吸的吗？啊不，我说改成交换。啊，交换空气 ，OK， 交换空气可以。因为呼吸的代表的东西太多了。所以那蚯蚓。哎。啊，呼吸跟交换空气不是一样的？我认为是一样，他认为不一样。我认为没有关系，那你说。因为我跟温一个跟这个呼吸没有关系。你先说看。我就问，就是那个水果是不是没有带？好，这个东西我们先不讨论。好，直接拒绝啊！直接拒绝，乖乖。繁衍跟繁殖有差吗？繁衍跟繁殖有差吗？来说看，繁衍跟繁殖有什么不一样？繁衍下一代，繁殖下一代。好。一样吗？繁衍就是繁衍，就是繁衍进化。
繁衍像进化，同意吗？不同意，不同意。不同意。繁衍，其实我的认为啦，繁衍是一个现象，就是说从一个世代到一个世代到一个世代到一个世代，我们感觉繁衍绵绵不绝的感觉，这是我的感觉，这不一定是正确答案嘛。繁殖比较像说，这个母亲，这个父母亲是他下一代，这就是一个繁殖的过程。啊，但是我们不会讲说这叫做繁衍，因为繁衍比较是感觉到很长很长时间的感觉，啊，所以繁衍那就是演化。繁衍又跟演化我觉得有点不太一样，演化。演化是进化。那个。演化是进化。秉性，繁衍的衍怎么写？一个是。是。在两点。两点三点。两点两点。繁衍。在一个行。对啊。繁衍，演化的演是这个演。我要戴眼镜了，我看不到。好，这是不一样的东西。繁衍这个演是衍生的意思，这个演呢是转变的意思，懂意思吗？我懂，我会。有听懂吗？繁衍这个演是衍生的意思，演化的这个演是变化的意思。我去演戏，我从我这个角色去演另外一个角色，这是个变化，懂吗？衍生是什么？啊？衍生是什么？衍生是。这个不懂。衍生是有点是蔓延的意思，蔓延就是扩展出去。好哦。好像上面是外来种，真的。好，所以生命的现象这样，大家有意见？没有。有问题？没有。好，那我们接下来讨论一下，什么叫做生殖的现象？生殖。生殖是什么？繁殖。生殖是什么？生殖就是繁殖。生殖的现象，我们讲现象。繁殖。繁殖就是繁殖。啊。生殖的意思。哎，他讲完之后，同学其他同学可以问一下，有没有挑战他的？就我反对，我觉得应该什么，或者我同意，就是这是一个讨论嘛。生殖是什么？生殖就是繁殖，对吗？等于。啊，那有没有解释什么叫生殖，什么叫繁殖？什么叫生殖，什么叫繁殖？解释一下，什么意思？生殖或繁殖什么意思？生殖是生出来，繁殖是繁殖出来。啊，什么是生殖，什么是繁殖？生殖什么是生殖，什么是繁殖？乖一点啦，乖一点。或者是这两个是相等的吗？先解释一下，相不相等？一次过去好的，不相等，然后就有两个名词啊。对，是两个名词。文经只是名词不一样，对啊，只是名词不一样，所以意思是一样，基本一样。好，那什么是生殖？他就是小孩啊，生小孩 ，OK， 生小孩，繁衍下一代，繁衍下一代，繁衍下一代，同不同意？生蛋，同不同意？同不同意？超同意，同不同意？丙烯同学讲话，丙同不同意？同意，同不同意？同意的。都同意吗？我反对。我反对。我问一下啊，一个细胞分裂成两个细胞。请问谁是下一代？两个都是。啊，两个都是下一代。繁殖不一样。啊，这叫两个都下一代吗？那谁是父亲？所以他繁殖完之后，父亲就不见了，是吗？三个都是。啊？三个都是。繁殖是什么意思啊？繁殖就是繁殖一个细胞突然间。变成两个细胞，它变成两个细胞的时候，这叫分裂嘛？细胞分裂，它是不算繁殖，这不算繁殖啊？那这算什么？这算什么？感觉都不太像。感觉不像，那它这是什么？一个细胞变成两个细胞，这叫什么？算不算生殖？我觉得不算，不算，那算什么？细胞分裂，算什么？不算分裂吧？算啊，细胞分裂是什么？细胞分裂算吗？就是算繁殖。换一个新的细胞。细胞分裂算繁殖，不算生殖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不懂，反正就是细胞分裂，就是一个细胞变成两个细胞。对，一个细胞变两个细胞，这两个细胞之后，你可以分得清楚谁是爸爸，谁是妈妈。所以，那课本上细胞分裂是生殖。那课本上面写细胞分裂是换新细胞。换新细胞。换新细胞没有吧？不是吧？是我看不可能的。他是看什么地方的细胞分裂吧？不见得细胞分裂都是换新细胞哈。细胞分裂有很多种时机嘛。我的皮肤要长新的细胞，我需要做细胞分裂。要，那叫做细胞。哎，不要去撞到我身体练习。我刚刚有提醒。我的细胞，我的皮肤要换新的皮肤，要长新的细胞，那细胞分裂来帮忙。
对不对？可是细胞分裂 不全然等同于换新细胞，对吧？我细胞分裂的，细胞分裂母蛋会复生，它们会好像是会复制，然后分裂，复制分裂，复制分裂。对啊，里面就复制 DNA 嘛，刚刚我们那个丙烯讲的染色体就是 DNA。DNA 先被复制完之后，它对，分裂成两个细胞，分裂成两个细胞之后，请问一下这两个细胞谁是爸爸，谁是小孩？啊，不知道。不知道啊。同他们是同一个东西。同康山同一个东西啊，所以其实生殖或繁殖，我们怎么去解释它的东西啊？怎么解释？用中文来解释，什么叫生殖或繁殖？繁殖是一个繁殖下一个小孩。OK， 我这样解释好了，子怡，子怡，你都太专心在做你的事情。我这样解释好了，产生新的个体就叫生殖或繁殖，可不可以？不可以吗？产生新的个体啊？不知道。你爸爸妈妈生下你是不是产生新的个体？新的人是啊，是吧？新的人，这算不算繁殖？算。算不算生殖？细胞分裂从一个细胞变两个细胞，看起来是完全相同的细胞，就像他们多一个个体出来。那算不算繁殖？算不算生殖？算。所以生殖，我们可以说生殖的现象或繁殖的现象，就是什么？就是什么？我刚刚讲的，一个个体产生另外一个个体。啊，那简单一点，叫产生新的个体，对不对？可以啊。对不对？产生新的个体，对不对？可以。啊。产生新个体。新的个体。所以有人在说哈，有一天，当我们的人工智慧或机器人发展更好的时候，这些机器人它可以去找到材料，去组合成一个新的机器人的时候呢？这些机器人就具有繁殖的能力哦。我们刚刚讲，那些材料不是他弄出来的，他去找得到啊。如果他找得到的话，像我们人类也是一样，我去吃东西，我吃进去，在里面细胞，我的身体里面把东西分解，我现在排泄嘛，分解完之后，它可以产生。工厂那什么？那工厂里面可以做东西的繁殖？不是哦，工厂做是我在做，我不是做出一个新的工厂，我是做出机器人。你懂意思吗？我现在讲的是，可是你这样讲，那就等于机器人去又去做一个机器人。对，机器人做机器人，而且他是自主去做一个机器人哦。啊，没有，我是自主去做机器人，跟机器人自主去做机器人。不一样啊，不一样。我们去做机器人是机器人是被我们做的，因为我相信都是手机。是人类繁殖。我不会说，因为手机跟人不一样嘛。对，可是肯定机器人不可能把自己的毛发全部完全做干净。不是，所以他感觉这个是。换成他说。人类繁殖机器人的，不是人类，他没有这样说，他没有这样说，他说他们自己听错了。然后机器人如果创造他自己跟他自己一模一样的个体，那机器人就富有那个繁殖能力。不见得是一模一样的个体啊，他可能说，因为我对类似的个体，因为我现在材料有些不可能做出跟我一模一样，但是我可能把脚的材料，你在干嘛？看起来不舒服。他可能把脚的材料换成别的材料，他也是做出一个机器人。我可以用一个机器人，如果他能够创造一个新的机器人的话，我们就说这就算是繁殖了。他去收集东西，要创造出一个新的机器人，就算繁殖了。他如果是人类做机器人，虽然他没有人类繁殖那个机器人，不是啊，那个机器人。你会说你去繁殖手机吗？除了人工智慧，你去繁殖一只手机可以吗？我可以这样说吗？我去繁殖一只手机，好奇怪哦，对吗？可以啊，不是啊，我们讲繁殖说，我繁殖跟我一样的个体啊。繁殖是一个人啊，这个繁殖跟跟你一样，不是完全一模一样，但是同一种嘛，相同都是人类啊。机器人去繁殖机器人，机器人去做一只手机，做手机跟繁殖手机不一样。人去生产出一个手机，但我讲人去繁殖一个手机啊，对吧？啊、哦，如果有一个手机放在这边，这个手机会收集很多资料，自己承认对不对？这手机，我们说这手机繁殖。他很自主的去收集很多材料，去产生另外的手机，我们就说这手机有繁殖能力。啊，背面。对不对？如果这个机器人它可以收集很多材料，自己去做出另外的机器人，我们可以说这机器人有繁殖能力。啊，但是目前没有哈。OK， 好，接下来呢可以做生态体的材料。那你们没有准备的同学去，可以去帮助其他同学。麻烦仔细说一下你的记录，因为你的记录要整理到你的。整理到你的记录里面去啊，听懂意思吗？懂。OK， 好，可以开始行动了。哎，你行，段子你要帮我吗？好啊，我帮你说。哎，你说。那个。